总共多少钱啊？总共多少钱？啊，200。过年了，来太原了，今天带大家尝一尝老太原菜，味道怎么样？我来到了身后的老太原饭店啊，今天咱们就来尝一尝太原菜味道怎么样？点点特色菜，老太原黄米凉糕，尝尝与大同有什么区别？吃点爆米花吧。哇！金牌单品，面食大会。排上号了，排上号了，去吃。点好菜了，坐等上菜。老太原黄米凉糕，最重要的目的就是要尝一尝它跟老大同黄米凉糕有什么区别。山楂酱，底下还有火龙果片儿，对不对？火龙果片儿，完了这儿桂花酱，直接把酱浇上来了啊，浇上来了。来尝一口啊！有山楂酱就有点发酸了，有点发酸味儿，比老大同黄米凉糕更酸，我觉得没有任何口感上没有任何区别。凉菜卷饼，卷饼是凉菜，这么大，这有什么？各种酱，各种配料，还有肉，有黄瓜。哇，来一个老太原卷饼，猪头肉一片，黄瓜，这是来根葱，山楂条，肉，酱来一坨黑色的，这是牛肉酱，我怀疑是，就牛肉酱，香菇酱，韭菜花，来一点儿，这是啥？甜面酱，来一点儿。这什么东西不知道，白萝卜丝来一点啊！老太原卷饼全套加齐了，开卷。反正首先入口就是这个脆脆的这个东西的味道，这个口感，搁上山楂之后就是发甜了。酸甜辣咸都能够尝到，口感非常的丰富。卷饼，就面片儿，还有香菇、海带、香菇、海带、豆角4种，香酥鸡啊，香酥鸡，蘸片子，接下来都上齐了。面啊面，这是啥酱？菌菇，海带，小葱，面片儿啊，小面片儿，非常的鲜香，而且面片非常的软糯。香酥鸡是整鸡，有鸡腿儿，反正看不出来，已经面目全非了，但是应该是一个整鸡，就这个小鸡腿儿，非常的酥，外皮非常的酥，但是肉感觉没啥味儿，把外皮炸过了，肉挺嫩，非常的嫩，软烂。鸡就是皮好吃，又酥又有味儿，鸡皮。豆角裹面沾片子，上面还有一点西红柿酱，应该是蒜末、香菜、豆角。豆角非常的软，豆角非常的嫩，完了一种裹着面的那种面香味。最后一碗面倒醋 ，OK。搁点醋好吃了。
酸酸咸咸的那种，搁点醋好吃啊。里面还有鸡肉呢，刚盛上，鸡肉鸡肉丁儿嘛，有肉有菜，有菌菇。最后一根了，我吃了。豆角，蘸点料。好酸呀！西红柿酱多。吃撑了。今天总体的饭菜质量都还行，反正都按照菜单上点的什么老太原什么什么，都点的是地名加特色菜，所以点的都是特色菜。总共多少钱啊？总共多少钱？292啊，292。今天的老太原菜体验结束 ，OK。